分享一个你最近买到的最后悔的东西。我最近没怎么花钱哎，怎么办？猫粮都没买错，没有后悔的。哇，我想到我买了一个东西，就是因为我最近不是在住酒店嘛，我就一直在看到那个网上在推那个内衣的那个小洗衣机。哦。哇。我就想了很久，因为我觉得手洗已经很好了，但是他就说他有紫外线什么、什么超声波杀菌什么之类的。结果呢？我就说，那就买一个吧。而且那天好像是大打折，就是便宜了，好像将近便宜了300块钱。然后呢，我就买了一个，哇，那个东西它没有上下水的我。啊？是的，而且得自己这样。它就是在里面自己洗，你知道吗？洗完了之后。然后呢，他用的那个洗衣液叫中性洗衣液，就是没什么沫沫的，但是它还是有沫，等于你洗完了之后，你还要拿出来之后，你要洗这个洗衣机，你还把那个内衣还要再搓一遍，不然它有沫。然后呢，我老觉得它那个沫太少了，我就觉得是不是不干净什么的。然后呢，我就加了一点点那个就是，沐浴液，就一点点，哇，整个咚咚咚咚咚，之后就那个盖子被顶起来，整个。泡沫大到，就因为它自己不排水的，它等于就自己在里面关着在那搅，哇！后来真的是很后悔，因为没有用嘛，你就还不如自己手搓。我也买了一个那个，是不是？要自己现在倒水倒进去，弄完一次要放水，放水，然后再冲掉它，倒水。对，最后弄完还要整个拿出来弄到水龙头上洗。对，就是这样的。我分享一个我经纪人买的东西啊，也是贼扯，有一个洗衣凝珠。我经纪人他做一个活动啊，就是在网上说买一送二，买二送三，买五送十。我的经纪人很有智慧，说那肯定是买五送十啊，咔买一大箱子那个洗衣凝珠，然后就洗了一个毛一大堆衣服毛巾什么的，就往里边放了两个凝珠，然后就在那等，玩一会儿，洗完了之后他拿出来说，真香，一抖那两个凝珠原放不动的啪掉地上了。没有东西，没化，对，没，根本都没化。啊，买五送十，对，一箱子全扔了。那那个香味在哪里来？没有啊，他自己就很假呀，他自己就很假，说那很香，结果就掉了。心理作用。还买了什么？哦，我想起了我大学买过一个方便的蒸汽熨斗。然后它就是它的功能就是大的功率的时候你可以烫衣服，然后小功率的时候那个蒸汽可以敷脸。啊？很烫哎，而且很奇怪，就是它就是什么玩意儿，就是那个熨斗是蒸汽的，然后它那个大功率蒸汽会更烫一点，就会熨衣服，然后小功率的时候他说那个蒸汽可以敷脸，所以经常有同学来之后就会看着我拿那个熨斗，不太好用。传说中用熨斗熨褶子就是这么来的。 Last one OK 雷达啦，好啊，雷达模仿现场三位主播，让其他人，那为什么这个是什么问题啊？让其他人猜什么？就是只要模仿三个人，啊，然后让我们猜出你模仿的是谁。你不能说我现在模仿谢娜，对，然后你就要模仿。那你现在演一个，我们就猜你演的是谁。对，我觉得可以不用模仿三个人，我们举办一个模仿谢娜大赛，好不好？对呀，啊，你看，误会了，误会了。你有吗？我模仿我吗？我知道你是谁。是真的。不错。你会吗？啊，模仿吗？嗯。你有吗？啊，模仿有吗？模仿娜姐啊？嗯，娜姐太难模仿了，她又像巩俐又像周迅呢。你说这是？